完了，打不着了，轮车都打不着了。一加油，排气管好大烟。做动作这个声音，哎，一下子就熄火了。稍微不注意就熄火了。这个声音。有点恐怖哦，这个声音。这一台小卡特可把老唐累坏了，叶棒哇哇的响，泄漏量也特别大，扭矩始终调快了就不接车，熄火，所以只有总成伺候了。新总成搞上去之后呢，动力还是严重不足，启动也不好启动。所以把当地的油泵师傅喊过来检查油嘴，有2个雾化不怎么好，高速的雾化不好，因为也没货嘛，也将着给它清洗了2下，然后发现这个气门啊，气门的间隙也特别大，把气门调整之后，动力比之前都好很多了。这个小机器的速度呢，老唐也不是修的特别多，所以也感觉不出来。你们看这个速度咋样呢？毕竟动力决定一切哦，油嘴还有2个不太好使。